哎，冲冲冲，别喝了，别喝了，开拍开拍了，开拍了，说吧，这次什么需求？这次需求有点多呀，空间大，性价比要高，10万以内，还有孩子，你看 SUV。又买 SUV？ 有这么一款。没错，就是这款2021款现代 RX35， 售价区间12.98到15.58万元。千联采用了全新的设计风格，前格栅与两侧大灯采用贯穿式设计，拉伸横向视觉宽度的同时大气精致。贯穿式尾灯是时下流行的设计元素，灯壳进行了熏黑处理，还融入了现代品牌的英文字母，充满设计感与时尚感。内饰设计简洁，最抢眼的莫过于全系标配的10.4英寸中控屏，屏幕集成了空调、音响等控制功能，进一步简化了中控区域的布局。 RX35 轴距2640毫米，带来了宽敞的内部乘坐空间，后排座椅支持按比例放倒后能够形成一个较为规整的平面。另外，顶配车型还配备了可开启式全景天窗，可以通过语音进行开关控制，改善车内的采光及换气。动力方面， RX35 提供了2.0升自然吸气和 1.4T 涡轮增压两款发动机可供选择，分别匹配6档自动变速箱和7档双离合变速箱，前后均为独立悬架，性价比高，简单实用，真不错。